尼克是当地一名有名的小说作家，他的作品深受女性读者的狂热追捧。而为了寻找创造灵感，他会来到自己最初写作的地方。不久后，尼克在这里终于完成了自己系列小说的终章。尼克按耐不住心中的喜悦，收拾好自己的稿子，准备回到出版社。可就在开车回去的路上，却不料半路遇上了大雪。受到视线影响的尼克一脚刹车，却因为车子发生打滑，直接从路上撞飞了出去。车子经过多次翻转，最终四脚朝天停在了半山坡上。尼克因此身受重伤，昏迷了过去。在这大雪纷飞又偏僻的山路上，本以为尼克要交代在这里了，可没想到这时竟有路人拿着工具撬开了他的车门。路人及时将尼克从车里拖出，将其带离了这里。等尼克一觉醒来，发现出现在眼前的是一名女子。女子名叫安妮，之前曾是一名护士。安妮表示自己正是尼克的头号书迷，因为这次的意外直接导致尼克右手臂和双脚都惨遭骨折，现在根本没法行走。更糟糕的是，安妮还告诉尼克这里的座机电话因为暴风雪断开，联系不到外面。安妮也没办法冒着风险带他去市里的医院。曾经是护士的安妮让尼克在他家中安心养伤，可尼克还浑然不知接下来将有一场噩梦正在等待着他。尼克的突然失联很快就引起了出版社金姐的注意，他立刻拨通了尼克所在地警长的电话。因为尼克作为出版社的客户，他始终没法联系上，就连尼克的家人也无从知晓他的情况。更加奇怪的是，他曾打电话到旅馆，得知尼克早已经退了房，他怀疑尼克很可能遭遇了不测。警长得知这一情况，认为金姐的担忧可能是多虑了，并表示自己会调查一下尼克的情况。而作为头号粉丝的安妮也很细心地照顾起了自己的偶像尼克，两人看似平静的相处，却会因为接下来安妮的一个请求而彻底打破。 Could I ask you a favor? I noticed in your case there's a new Paul Sheldon book, and I wondered if maybe you want to read it. 安妮抱着非常诚恳的态度请求尼克，作为一名作家，除了自己的编辑和出版社的经纪人之外，给其他人看是一大禁忌。可安妮作为自己的救命恩人，尼克便没有多想，同意让他提前看自己的手稿。而这将是尼克这辈子做的最后悔的决定，因为在阅读过几章之后，很快安妮便提出了自己的不满，里面用到了粗俗的词语，让安妮根本无法接受。她还现场带入角色，说起了那些粗俗的词语。入戏太深的安妮表情开始逐渐失控，导致手中的食物直接洒在了床上。 There! Look there! See what you made me do! 这一段话和指责直接让尼克傻眼。这时的安妮才意识到自己已经失态，赶紧向尼克道了歉。安妮的情绪极其不稳定，也让尼克察觉到了一丝危机感。随着天气迎来天晴，当安妮高兴拿着从镇子上买来尼克的书籍跟尼克分享喜悦之情时，尼克根本无心顾暇此事，他只想着联系自己的家人回到医院养伤。可安妮却告诉尼克，只是去往镇子上的路通了。他表示自己曾打电话给他市里出版社的经纪人和医生，说明了他的情况，一旦市里的路通了，医院便有人会来接他。可他的回答立马引起了尼克的询问。 The phone's working. Well, mine's still out, but the ones in town were working just fine. I called that agent of yours. 这样的巧合已经让尼克开始觉得事情非常的蹊跷，可尼克也并没有多问什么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已经身受重伤，根本手无缚鸡之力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可不想因此得罪安妮。直到夜里，尼克听到了开门声音，被惊醒。安妮直接出现在尼克的床前，他愤怒地对着尼克开始质问。原来尼克那份手稿最后将女主写死了，安妮的精神粮食和美好向往都在此刻崩塌，这让他根本无法理解和接受。尼克虽然做出了解释，可安妮根本不听，他认为就是尼克杀了他。他不断咆哮着指责尼克。已经着魔的安妮抄起房间里的花架，朝着尼克墙头上直接砸了过去。这样疯狂的举动直接让尼克傻眼。发泄之后的安妮也不再伪装，终于暴露了自己的真面目。 Don't even think about anybody coming for you. Not the doctors, not your agent, not your family, because I never called them. Nobody knows you're here. And you better hope nothing happens to me. Because if I die, you die. 当晚，尼克便看见安妮驱车离开了这里。尼克第一时间想到了该怎么逃离这里，也许尝试找到座机电话联系外面是他唯一的希望。于是尼克忍受着重伤，靠身体支撑，艰难地爬下了床。在掉落的瞬间，他才体会到了什么叫生不如死的疼痛。可求生欲驱使着他继续艰难地爬到了房间的门口。当他试着打开门时，却发现房间门早已经被上锁，让他陷入了绝望。而镇子上的警长也开始着手调查尼克的事情。他来到了旅馆询问老板，并没有发现尼克退房那天有什么异常之处。可警长在回去的路上却有了新发现，路上的树枝有明显被折断破坏的痕迹。虽然树枝折断很可能是因为其他自然因素所造成，但心细的警长显然不想放过这条线索。于是他朝着下方的半山坡走了下去，可是因为太厚的积雪导致他下半身直接陷了进去，寸步难行。他并没有发现下方有什么，无奈的警长只能选择原路返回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尼克出事的车辆就被积雪掩埋在了这里。另一边赶回来的安妮发现尼克躺在了地上，显然他知道尼克正在尝试着逃跑。安妮并没有因此生气，还将他扶回了床上。因为接下来的安妮直接推着一个火炉来到了尼克的眼前。
他将尼克的手稿拿了出来，并在上方浇上了汽油。因为无法接受书中女主被写死，安妮决定让尼克亲自改写结局。让一个作家烧毁自己的书无疑是一种残忍的行为，可面对安妮的生命威胁，尼克只能照做，因为活着才是他离开这里的唯一希望。此时就连安妮为尼克准备的止痛药物，尼克也开始怀疑里面有什么猫腻。他并没有服下，而是偷偷藏在了床垫里。为了让尼克尽快改写后面的故事，安妮还特地给尼克买来了打字机和纸张，这让尼克非常的无语。此时掉在地上的发夹让尼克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声称安妮买的这种纸张不适合写作，因为这种纸张打出来的字很容易弄花。无奈的安妮只好选择返回到镇子上去买尼克指定的纸张。趁着安妮离开的空隙，尼克第一时间捡起了地上的发夹，他学着电影里面的手法，试图用发夹打开被锁住的门锁。没想到尼克真的打开了房门，靠着轮椅，尼克来到客厅找到了电话。当他准备拨打电话时，却发现根本没有反应，空掉的电话底座直接让尼克傻眼。无奈尼克只能继续寻找有用的东西，这时他却无意中碰倒了桌子上的一只小企鹅摆件，好在尼克及时接住，将其放了回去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自己已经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。接着尼克又来到了存储间，发现了自己所吃的止痛药物。很快他酝酿出了另一个想法，他偷偷拿走一片藏在了裤裆里。为了不被安妮察觉，细心的尼克还重新将药物整理了一下位置。而想要自保，尼克知道自己需要一把防身武器，于是他来到了厨房。可是厨房的门太小，刚好卡住了轮椅进不去。尼克只能选择爬了进去，准备取走厨房的水果刀。可这时外面的车辆声音传来，让尼克意识到情况不妙，安妮已经赶了回来。当务之急是赶紧回到房间，不被发现。在此之前，他还不能留下任何物品被移动的蛛丝马迹。尼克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靠着自己敏锐的行动力回到房间，并成功上锁。可这时他却因为太过紧张，已经满头大汗，引起了安妮的质问。尼克凭借着自己的诉苦，成功转移了安妮的视线。出名作家尼克的失联也引起了市里警方的重视，他们派遣了直升机来搜寻。最终他们在半山坡上发现了尼克的车辆，虽然他们没有发现尼克的尸体，大家都猜测尼克已经凶多吉少，因为在这种天气情况下，如果尼克从车里爬了出来，很可能被野兽吃掉，而搜寻工作也只能等待地上的雪融化才能进行。可警长却细心地发现门有被撬过的痕迹，很明显这不是尼克自己爬了出来，而是被人救走了。这件事情肯定没有那么简单。被困的尼克也开始了自己的自救之路，他将藏好的药物全部收集了起来，等待时机准备对付安妮。尼克现在只能配合着安妮干着996的工作，日复一日，而改稿的成果让安妮非常的满意。尼克便提出了要和他一起共进晚餐，安妮没多想便答应了下来。此时趁着安妮去厨房拿东西之际，正是尼克下手的好时机。他将事先收集好的止痛药物全部倒入了安妮的酒杯中，因为止痛药物摄入过多会导致人体出现异常。本以为自己的计划会完美进行，可不料安妮似乎早就知道他的计划一样，他将杯中的酒碰倒洒在了桌子上，这让筹谋已久的尼克顿时就傻了眼。而他也只能强颜欢笑，等待下一次的时机。直到某天的雨夜里，安妮一脸惆怅来到尼克的房间。长时间的接触已经让安妮对尼克产生了爱慕之情，可她知道自己配不上尼克。强扭的瓜虽然不甜，但心里扭曲的安妮已经不在乎。她亮出了口袋中的枪，就是为了警告尼克打消自己逃跑的小算盘。当天失落的安妮开着车不知道去了何处。此时的尼克趁机来到厨房，拿到了刀子。就在他准备回到房间时，桌子上的一本笔记引起了尼克的注意，里面收集的都是关于安妮身边人频频发生意外的新闻。最后一页的报道更是写着因为医院的死亡事件让安妮被捕入狱国，这让尼克顿感后怕。他怀疑前面的种种意外很可能也是安妮干的。尼克回到了房间，将刀子藏在了手臂的绷带里，准备和安妮殊死一搏。可他久久没有等到安妮归来，困意袭来让尼克暂时放弃了这个想法。他还是将刀子藏在了床垫下面。等尼克从睡意中醒来时，安妮却诡异地出现在他的眼前。只见安妮给他扎了一针，他便昏睡了过去。等天亮再次醒来，他已经被安妮捆绑在了床上。此时尼克感知事情不妙，赶紧摸向了自己藏在床垫下的刀子，可他的小伎俩都被安妮识破。原来他从那只企鹅摆放的位置开始就知道尼克后面计划的事情，甚至是开门的钥匙发夹也被安妮找到了。为了让尼克安心写作，安妮决定做出一个残忍的行为。只见他拿着木块夹在了尼克的双脚之间，然后他抄起锤子向尼克的脚踝狠狠砸了过去。这两锤子也是彻底浇灭了尼克想要逃走的念头。而路边差点相撞的车辆却引起了警长的注意。打开车门破口大骂的正是安妮，这样的路怒症让警长盯上了他。他立马调查了安妮的档案，发现了她当年因为医院死亡事件被捕入狱的新闻。在面对媒体的采访，安妮说的一句话引起了警长的注意，因为这句话正是来自于尼克的书籍中所写，而恰好警长也读过尼克这本书籍，这句话让他记忆犹深。警长通过询问镇子上的商店老板得到了新线索，因为安妮最近购买了大量的打字机纸张，警长深知尼克的失联和安妮一定有着脱不开的关系，于是他准备前往安妮家中调查。此时的尼克看到警车的到来，以为自己有了获救的希望，可没想到安妮拿着迷针直接对着尼克扎了下去，尼克很快便失去了知觉。安妮赶紧将尼克藏在楼梯间的地下室。等警长赶来询问时，安妮作为尼克的粉丝，关于这件事她表达了不幸。可警长可没有那么好忽悠，打算探查一下安妮家里的情况。面对房间里出现的打字机，安妮解释道是因为自己的喜好，她也想尝试着进行创作。
警长查看所有房间后，并没有发现尼克的踪影。也许真的是自己想多了，这只是个巧合而已。可就在警长正准备离开时，地下室的尼克却意识清醒了过来。他用着身上仅有的力气打翻了那个锅炉，发出了声响。声响引起了警长的注意，他立刻回去安妮家中查看情况。在楼梯口，他听见了尼克的声音。当他打开楼梯口时，果然发现了尼克。可此时一声枪响传来，警长当场被送走，领了盒饭。安妮拿着枪出现在了警长身后。杀害警长的安妮深知自己已经难逃一劫，她打算带着尼克一起走向生命的尽头。此时的尼克意识到情况不妙，他快速观察了周围，只发现了一罐汽油。而当务之急是先活下来。尼克快速转动大脑，跟安妮说起了那本没有改完的书籍终章。他向安妮提出了请求，在他们死之前，他想改写完书籍的最后一章，让女主永远活下去。安妮欣然同意了尼克的想法。此时的尼克趁机将那罐汽油藏在了身上，而他心中已经酝酿出了一个自己的计划。因为每次写完一本书的尼克会有一个庆祝的习惯，这3样东西作为头号粉丝的安妮早已经准备好。尼克快马加鞭改完了故事的最终章。此时的尼克提出和安妮一同庆祝。趁着安妮去拿酒杯的时间，尼克将写完的稿子直接丢在地上，并在上面浇上了汽油。他用火柴准备点燃纸张，用同样的方式报复安妮。安妮看到被烧毁的稿子，想要去扑救。此时的尼克拿起打字机朝着安妮头上砸了过去，没想到安妮竟安然无事，两人很快便扭打在了一起。安妮被尼克一把推倒在地，倒地的安妮赶紧掏出了口袋里的枪，他一枪打偏在了尼克的肩膀上。趁着安妮起身的瞬间，尼克冲了上来，将其抱住，两人直接摔在地上。扭打间，安妮手上的枪被甩飞了出去。显然身受重伤的尼克没有优势，率先站起来的安妮准备去捡地上的枪。此时尼克找准时机，一脚将安妮绊倒。安妮的头部重重砸在打字机上，领了盒饭。当尼克尝试着爬出去准备求救时，不料安妮还未死去，又朝着尼克扑了过来。此时的尼克赶紧拿起一旁的陈设品，朝着安妮头上狠狠砸去。到此，尼克终于摆脱了安妮的魔爪。而事隔多年之后的尼克身体也恢复了正常。这次的经历也让尼克彻底留下了阴影，因为他时常会幻想自己看到安妮的身影。而现在更让尼克后怕的是，每当有人当面跟他提起接下来的这句话 Are you Paul Sheldon? Yes. I just want to tell you I'm your #1 fan. 这部拍摄于1990年的片子，现在看来故事情节并不吸引人，但是加上导演的镜头拍摄手法和演员的精彩演绎，让人看得紧张又刺激。喜欢这种类型的，强烈建议你们看下原片。今天的故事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订阅、赞好、分享，爱你啾咪。